聚焦的人物就是这一对怨侣，其实我不愿意用这个称呼去称呼他们。来看一下这一张图片，在图片当中我们看到谢霆锋是抱着 Lucas， 而张柏芝抱着是 Quintus， 就是这一张照片惹得两人要复合的消息是甚嚣尘上。不过呢，在谢霆锋和张柏芝十几年的情路当中，可以说他们这样的一个传闻也是在不断的进行当中，绝地反转和绝地危情是随时在上演。线下也可以想想其中四个节点极具有戏剧性。一呢是患难露真情，想当年两人很巧合的都是遭遇了车祸，而更巧的是陪伴在身边的都是对方。跟你联系，你在谈恋爱，或者是你结了婚，因为这样会彻底的磨灭，或者是抹杀所有你歌迷影迷的这种神秘，对你的神秘感，对你的幻想力。但是我觉得时代变了，当时两人都不过是十八九岁的少男少女，而当他们再次相遇的时候已经是两年之后了。两个人迎来了第二个节点，这个节点就是陈凯歌导演所导演的电影《无极》。这部电影虽然饱受争议，但是却让两个人旧情复燃。真的在这里希望大家可以多多支持霆锋，因为在我的眼中他是完美的。这一对情侣是陷入了绝对让谢霆锋承受了巨大压力的一个节点。2009年的照片事件对于任何一个家庭来说都可以说是晴天霹雳，但是事件当中的谢霆锋却意外地表现出了情比金坚。开始的时候是我太太告诉我，那我就跟她说没关系，有老婆在，我还在。至于这最后一个节点，我相信你也应该想到了，就是去年旷日持久的风之离婚口水战。如果说这么多年来这对情侣用自己的敢爱敢恨演绎着胜似电视剧的情节的话，那今年可能很多的观众像我一样更愿意抱着一种美好的期待、美好的心愿去迎接最戏剧性的节点，那就是风之复婚。不知道对这个节点你会是什么样的感觉，是又开始相信爱情了，还是会更加感慨世事无常啊。当然为了配合那种复合的美好心愿，坊间甚至传示出两人根本就没有离过婚，法院还没有批准他们离婚的申请的消息。所以还是珍惜眼前人吧，宁可要一份细水长流的感情，也不要做跌宕起伏故事的主角。张柏芝5月9号在广州宣传影菜人接受媒体记者采访时表示，我现在与霆锋朋友关系很好，我不想改变这种关系，我从来没想过复合的事情，也不会和他复合。